我叫丹尼斯，我今天要讲的是关于我的好朋友小眼镜花250块买了辆破车是妖怪这件事儿。如果这辆诡异的车没有出现，和我一样都是高3的小眼镜大概会一直像现在这样怂下去。临近考大学的暑假，我和他都拿到了驾照，因此我得到了一辆新车做礼物，而他只得了个空气。我一直觉得他和他父母的关系很奇怪。这是我第一天开着我的新车去他家门口显摆，显摆是主要目的，次要目的是想激一激他妈给我这个唯一的基友也弄辆新车。结果我这项幼稚的计划妥妥失败，人家老妈根本就不接茬。阿姨只是再一次的提醒小眼睛，今天的午餐一定要放在阴凉的地方，因为里面有酸奶。这是我唯一羡慕小眼镜的地方，他家的伙食比我家好的简直不止一点儿。我还想着在中午吃饭的时候想办法顺点进嘴的时候，一个非常扯淡的消息传到了我的耳朵里：巴蒂把小眼镜的午饭抢走了，现在他俩正在修车间里兑现。听到巴蒂这个名字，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我们学校最大的混混，扛把子，惹祸精，霸凌队队长，就算这些绰号都安在他身上，依旧不能形容出他到底有多混蛋。他用刀穿破了小眼镜的午饭纸袋，酸奶流了一地，小眼镜的本体也用脚给他踩碎了。虽然我比较能打点，但是他们人多，巴蒂还老拿着那把弹簧刀在我们面前晃悠，这局没办法打。好在等来了老师，我俩忍着被巴蒂同伙暴揍之后的剧痛，把巴蒂带刀来学校的事儿给举报了。巴蒂顺利退学，然而他的2个狗腿子竟然只是被记了警告。这样的惩罚在我俩看来简直是什么都算不上。我开车送他回家的路上，他突然跟我说：“停车，我看到了好东西。”果然，在后方10米不到的岔路口，一间破房子前面停着一辆破车，前面写着“大甩卖”。这辆车简直烂爆了，方向盘上都生了锈，光看里程简直都可以报废了，出过的车祸简直都数不胜数。在照顾这破房子和破车的老头，简直比这车更贵。这车距今已经30多年了，老头开始像一个正常卖家一样和我们介绍起这辆破车。老头的哥哥是这辆车的第1任主人，这辆车简直让他哥哥疯狂到老婆孩子都不管了，因为买了这辆车之后，这辆车才是他的伴侣。我简直不屑，这么神，卖多少钱？老头说250块。还没等我对小眼睛说就是倒给我50块，我都不愿意把这车开回去的时候，他立马用他一整个暑假攒下的积蓄买下了这辆破车。而我完全不知道，这辆车易主之后，我和小眼睛的灾难即将到来。这辆车实在是太破了，开起来比看起来还要破，排气管不停地轰着，排出来的废气那叫一个浓度纯。我陪他回家，起码吵架的时候还能多点站立。结果没想到，叔叔阿姨就是不同意这辆车停在他们家外面的车道上，他们一家人吵得不可开交。我第一次见到小眼镜这个乖乖儿这么失控，竟然是为了这辆破车。这一点实在很诡异，可是我还是决定陪他一起把车送到镇子上唯一的修理厂去。这车被小眼镜买下之后，不过1天，整个世界都变了。校花绿绿公然拒绝了我的邀约，小眼镜也跑出去约会。他的神态完全变了，变得邪气十足，再也没有了原来的怂气。我只是随便联想一下就知道，小眼睛明明知道我喜欢绿绿，竟然先约了他，而绿绿竟然也同意了他的约会。我百思不得其解，备胎提证这事儿怎么着也轮不着他呀，怎么着也该是我呀。阿姨在这个时候对我说：“你好好劝劝小眼睛，他不应该再开这辆车了，这辆车受到了诅咒，前任车主就死在车里，还是自杀。”卖这辆破车的老头果然没有对我们说实话。我跑到了那栋旧宅子，老头慌忙清理着院子，好像之前那辆破车被处理掉之后，他终于可以逃离这里了一样。我追问他关于这辆30多年的老爷车克里斯汀和他哥的事情，他告诉了我一连串极其恐怖的事儿。先不说他哥把排气管放进车里，随后一氧化碳中毒自杀的事儿，他5岁的女儿同样是被闷死在了车里，老婆也在车里自杀。这所有的所有都没能阻止他哥继续开这辆车，而且是没日没夜的开，不吃饭不睡觉的开着车里的破音响，不眠不休。老头随后把车偷偷卖了，可3个礼拜之后，这辆破车竟然自己又回来了。老头随即明白，这就是一个诅咒，除非找到另外一个买家，否则他永远都无法逃离这辆破车和这栋房子。他对我说，不是他选择了小眼镜，而是那辆车自己选中了小眼镜。小眼镜最终会和他的哥哥一样，为了这辆车，为了这辆克里斯汀彻底疯狂。
这些话让我毛骨悚然，直到我连夜翻进了修车厂，我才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恐怖。这辆车被修好了，比新的还新，可我用酒后跟响都知道，这玩意儿的零件和油漆什么的现在根本买不到。然而这辆车就跟活的一样，正在我接近它准备拉开门的时候，收音机竟然自己开了，开始播那愚蠢到了极点的60年代摇滚。我被吓得翻窗出门，而那收音机在我离开之后就立马关上了。小眼镜和绿绿一直没现身，自从昨天和那破车对线之后，我就显得魂不守舍的。今天我还有一场橄榄球比赛，结果我看到了下面一幕，这一幕足以让我失误，右脚断掉，差点半身不遂。小眼镜和绿绿还有那辆车出现在了比赛现场，他们之间不像一家三口，反倒很像一对情侣和吃醋的小三儿。他们俩在甜蜜拥吻，我的心情非常复杂，好像同时被2个人背叛了。正在我飞奔传球的时候，对面队伍的人一脚重重地踢在我的脚踝上，我当即倒下，疼痛让我没能看到那辆破车好像正在看着我，一脸奸计得逞的得意。小眼镜是来看望我次数最多的，他已经变了一个人，眼镜也摘下来了，说话也充满着底气，好像他就是这个世界的主宰。但是我知道他不是世界的主宰，他只有和那辆破车在一起才能这样。我只能在医院里每天看着我的断腿，猜测着这辆疯狂的车到底会让我的好朋友变成什么样子。后面的事情都是绿绿跟我说的。那是他和小眼镜的第一次约会，绿绿这个女人向往自由，于是她可以在第2次约会的时候就跟小眼镜单独去汽车电影院。外面下着雨，两人干柴烈火，差点放飞自我。绿绿这个女人向往自由，她竟然能把细节在后来都跟我说了。绿绿觉得这样很是不好，于是立刻开了车门冲了出去。她并非是觉得他俩进展太快，而是觉得这辆车让她相当不舒服。这个车就像小眼镜疯狂的情人一样，他和小眼镜做那种事儿，这辆车就瞪着眼睛在旁边看着。于是他表示快乐可以，但是得换地方。小眼镜是这样说的：你怎么能这样说克里斯汀？她是女孩子，你得对她温柔一点。而且只有坐在克里斯汀里面的时候，我才能感受到男人的雄风。这话怎么听着这么奇怪和熟悉呢？小眼镜渣男实锤了。雨实在是下得太大，雨刷很快就不能动弹了。小眼镜出去掰扯雨刷的时候，正在吃面包的绿绿突然被空气掐住了喉咙。处刑现场还加了高光，如此有仪式感的杀人，绝对就是这辆破车能干得出来的。无论他怎么掰扯，门都已经被彻底锁了。好在绿绿反应快，知道这车跟他玩这一招。旁边一个大叔反应快，一把抓住了他，折腾了好几下，才让他把噎在喉咙里的东西给吐了出来。人家这是典型的急救行为，却让小眼镜万分不爽。他认为绿绿这是背叛他的行为。这场荒诞的约会不欢而散。绿绿也承认小眼镜只不过是缠他的身子，而他的真爱其实是那辆车子。所以在绿绿快要被车子杀死的时候，小眼镜那倒想救不想救的样子让绿绿特别难受。车子果然在吃他的醋，吃醋的都不想发动，直到小眼镜对他说：乖，我和那个女人是逢场作戏的时候，车子才乖乖的重新发动。这一切显得太诡异了。拥有了这辆车之后，他的怪咖属性彻底释放了。巴蒂带着他的2个狗腿子开始了作死，怪只怪这辆车红得太扎眼，巴蒂怎么想也不觉得这辆车竟然是小眼镜这样一个屌丝能够拥有的。于是他们3个用了简单的工具对这辆车进行了毁灭性的打击。小眼镜牵着好不容易哄好的绿绿，看到这辆真破车之后，他着了魔一样甩开了绿绿的手，并且大吼道：我爱的车现在成这样，你满意了吧，臭娘们儿！自从车被砸之后，小眼镜开始了一番无差别攻击，喷完绿绿之后回家喷父母，甚至当场把老爸给掐死。然而他的克里斯汀没有让他失望，他眼睁睁看着他的宝贝儿就这样重新恢复活力，这整个流程魔幻又恐怖。接下来就是克里斯汀的复仇了。巴蒂手下的胖子成了第一炮炮灰，他被堵在了一个没有人的立交桥下，一直被追杀到了一条死胡同。克里斯汀毫不犹豫地挤了进去，也不管自己会不会烂掉，反正有小眼镜的爱在，他就可以无限复原吗？胖子死得太惨了，在小眼镜来看望我之前，我就已经知道他是被车活活碾死的，内脏什么玩意儿都出来了，就像是自己的女朋友做了什么伟大的事情一样，他满脸自豪地跟我炫耀。那辆车是魔鬼，而他成了疯子。碾死只是小场面，而且是在一个没有人看到的地方。克里斯汀可能觉得自己这样复仇太没有排面，对于砸车主谋巴蒂，他想整一个大场面。
巴蒂和小弟万万没想到，自己竟然会被一辆无人车追杀，而且就是他们当时砸得欢天喜地、异常解气的那辆红色的车。他们完全没有放在心上，知道这辆车玩命地朝着他们的车不停地撞去，甚至还想进行腰斩。汽油放肆地往外流着，克里斯汀依旧不断地攻击着，知道这火花在一瞬间引爆了整个加油站，数十米的火光高度将巴蒂逼退。他不要命地往外跑着，然而他并不明白不死之身到底能有多恐怖，何况克里斯汀还是铁做的。于是地狱交车，克里斯汀在今晚完成了华丽双杀。有小眼睛的爱，再加上这复仇的肾上腺素，这么一点被火烧的痛苦又算得上什么呢？当然，克里斯汀也没料到他今天晚上能拿到送来的3杀。修车厂厂长在目睹克里斯汀自己给自己灭火，自己把自己开回来，顺便倒车入库了之后，带着一把猎枪就坐进了车里，以卵击石。厂长最终以涂抹炮灰被克里斯汀用传统异能放一氧化碳憋死，结束了他这个短暂的一生。虽然那个时候根本就没有摄像头，克里斯汀胡作非为的证据只有热情群众的口供。警察不能将车给捉拿归案，只能带着正午课的一帮人围着这辆焕然一新的车打转转。一脸懵逼的小眼镜很显然不知道他的宝贝儿如此有本事，一副护犊子的态度面对着警察们。巴蒂3人组死的有多惨，我都是在学校里面听那帮人传八卦听到的。但是我知道那辆魔鬼车真的能做到这一点，绝非以讹传讹。我回家休息之后，来了一个不速之客，那是绿绿。绿绿告诉我，小眼镜和小眼镜的车都变得非常可怕。还没等我做好足够的心理准备，小眼镜开着克里斯汀就准备带着我上路。他被同化得很厉害，就像是一个邪恶的魔鬼。他不断地喝着酒，不断地踩着油门。我心惊胆战，一直看到速度已经飙到了上百。他不是双手离开方向盘，就是窜到了对面道上。人家反应快避开他，他还大骂人家是怂逼。他果然是想害死我。随后他跟我说出了这样莫名其妙的话，他和克里斯汀之间是纯粹的爱，但是总有很多的人想要介入他们俩之间。完蛋了，小眼睛绝对发现我和绿绿发现他是个神经病了，他一定会联合他的爱车对我们斩草除根。先问问你，你觉得用什么办法才能收拾克里斯汀呢？我和绿绿都想不出来，导演帮忙想了一个，虽然极度不合理，但是得想办法圆呐。于是在绿绿的推荐之下，我决定偷来一辆压路机，当然不是从天上丢下来的，是开过来的。虽然我腿脚不好使，但是不影响我开车。女人只会影响我拔刀的速度，这句话承不起我。马上战局开始了，我叫绿绿赶紧去办公室避难，哪知道这个婆娘腿脚那叫一个慢，克里斯汀已经出场准备处决他了。小眼镜此时出场，克里斯汀发现这货竟然还是爱绿绿那个小婊子的时候，吐了口玻璃渣子，直接爆了肾，把小眼镜给处决了。这发展是万万没想到啊！我只能拉上绿绿和我一起用压路机碾扁了克里斯汀。由于亲手杀死了自己的主人，克里斯汀再也没有了爱的力量，最终成为了一坨压缩废铁。然而谁能说他不会再找到第3个像之前那几位主人一样对他如此痴迷的主人呢？史蒂芬金的惊悚小说改编，本片拍摄于80年代，当时正处于机械革命，面对越来越爆炸的机械生产，人类对未知的发展爆发出了恐惧之心。害怕机械最终会代替人类，从而才衍生出了这个脑洞，也可以理解为是对机器、机器人乃至人工智能的恐惧和猜想。除此之外，还能理解为描写恋物癖这一部分群体，结局稍微较弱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视频请帮我记得按评论、转发、关注我哦。